漏出力油。来吧，驾驶顶起来看一下去。漏油的话，只有顶驾驶。电动的呀？你不知道电动的呀？国外取6，460的，漏方向助力油，方向机也漏，助力油壶也漏，不知道哪里坏了吗？是不是缺油了？电机坏了可能。手动吧，手动脚。哎，我车上还没有撬棍呢，那不屌了吗？咱这个配合都打不好也凶了，你今天修不成了。没有撬棍，真没有。可是螺丝刀不就很好吗？螺丝刀它不是累人吗？这老板还不给你配个撬棍，你这混什么事呀？要是有人打劫你，连个自卫的东西都没有。那个漏气，你打那个管子漏气，肯定漏它前面带气囊的呀。哎呦，好了，走了。红浪漫88号技师为你服务。方向机油管接头漏油，应该是这个接头，这根管子接头漏油。这个管子也不行，这个管子要做根管子，管子坏了呗。这油不还有的吗？我昨天加的呀，昨天反正打不动，我昨天加的呀。你快给他换，里面那个太黑了，乌漆嘛黑。那就换根管子好了，好吧？其他的没什么，油肯定要换，问题不大啊，问题不大。换个方向助力油管，没剪了嘞，加在车上。快点，漏了，兄弟们接着，赶紧，热乎的。好，这有啥？就当给它清理一下，洗一遍了，洗方向机，洗更健康。连你修车的搞个记录仪报公里，没办法，生意不好呀，哪里都漏。这个油管老化了，时间一长就不行了。对吧？你这管子还回去压还是？去压，到厂先做一根好了呀，大概那个20分钟吧。我去做油管，要的就是速度。修车第一步，望子行穿珠，还拿了垫子，垫子也换一换啊。找个富婆当靠山不好吗？还非要买车，每天喝枸杞，不就好了吗？不是那方面的问题啊，别相信。那你想哪方面？这样不是快吗？没那个口才，跟不上节奏。那方面是绝对无理的，非来跑。啊，我回来给你联系，要几个？一晚上8个那种。好，very good，加油！还有一点给兄弟们喝吧，来张嘴，我喂你们啊，一口，多一点都没有，应该用不了，1桶应该够了。好，这挺够了。我说的，耶稣来了都不好使，弱，这有点慢。哎，我拿的那个棍弄哪去了？我不知道。好，我们现在给它落下来啊。好了，走。电动的怎么坏了呢？下了，说它不行，它还来这了。打方向。好 ，OK， very good， 他走咱也走，一天一亮，生活有保障。